节目的最后，来到台湾，11月17日，来自台湾及世界各地的部分法轮功学员近7000人齐聚台大体育馆举行修炼心得交流会。20位法轮功学员分享了他们在修炼中的受益、心性的提高，以及向世人讲清中共迫害法轮功真相的体会。2019年台湾法轮大法修炼心得交流会周日在台湾大学体育馆举行，在庄严祥和殊胜的法会现场，新老学员在台上分享日常生活中如何以真善忍的标准修炼自己。做的是业务工作嘛，那业务我想业绩或者是说这些个人的工作表现，这些都是每天内心着急想着的事情。在这样子的物质利益当中，我怎么样子能够保有一颗修炼纯净的心，这个是不断的要去突破的。那透过每天的这样固定的学法跟修炼，这确实能够帮助我在这方面突破，做得更好。在得了大法之后，师父告诉我们向内找，在向内找的过程中，就是把自己不好的那个部分一直在修掉。这个部分在我妈妈身上，我是反映得很清楚。我经常跟我妈妈就是有一些争执，我觉得她的观念是世俗的，我的是超脱的这样。可是最近几年一直在修正过程中，我妈跟我说我真的改变了。以前就是会去争啊斗啊，然后在常人中有一个好的读书名次嘛。那其实在修炼后发现，其实很多事情都是安排好的，就是自然而然，就是顺其自然去做就好。那对很多不公平的事情发生在自己身上也好，然后就是会比较看得淡。参加法会的学员表示，透过修炼心得分享，学员们比学比修，一起在修炼的路上更上一层楼。我觉得最触动的是有听到说21年得法的，就是得法21年的，对，那真的是让我蛮震撼，因为是我的3倍多。对，那我觉得6年来每一天都过得很扎实。那我想说，那21年还能够始终如一，那些同修真的不容易。对啊，自始至终都把真善忍放在心中，然后在各方面都去做个好人，对，是很不容易的。师父说比学比修嘛，那我确实感到说自己从同修的分享当中，自己还有很多要再更提升的。法轮大法红传世界27年，1999年中共发动灭绝性迫害，至今已20年。法轮功学员们数十年来如一日，除了按照真善忍修好自己外，也希望在中共铺天盖地的抹黑造谣中，世人不要误信谎言，成为邪恶的帮凶，甚至断送了自己的未来。法轮功学员以他们亲身的受益，向外界展现修炼大法的美好。新唐人亚太电视胡帅张念杰，台湾台北报道。